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夜晚三点半的鬼叔。今天鬼叔给大家介绍一部韩国犯罪电影《老千》。电影开始，身为家具厂普通工人的高尼，每天辛勤工作，但是赚取的钱只够养家糊口。不甘就这样平凡生活的高尼，一直在梦想着有钱的一天。这天看到工厂的几个人在玩牌，高尼按捺不住，也加入了其中。高尼梦想着靠赌博发家致富，却没想到输光了自己的积蓄。想要翻盘的高尼偷来了姐姐的钱，可是他却受到了老千的欺骗，将钱又输光了。气愤之下的高尼找到老千理论，可是钱没要到不说，自己还被打了一顿。不甘心的高尼跟随那些老千来到了仁川，一边在赌场赌钱，一边寻找老千的踪影。一天再次输光了钱的高尼气急败坏的大骂，却因此让老千平经常注意到了高尼。为了能够赢回姐姐的钱，高尼成为了平经常的徒弟，从平经常那里学了一身老千的本领，并且答应平经常，只要赚到一定的钱，他就会金盆洗手。平经常给高尼介绍了一位美女郑老板，在郑老板的帮助下，高尼很快就赢回了姐姐的钱，但是他的欲望却越来越大，哪会这么轻易就金盆洗手。这天高尼送平经常上火车时，看到了平经常的死对头老鬼。老鬼不和善地和平经常打了个招呼。在送走平经常后，高尼和郑老板开始了纸醉金迷的生活。他游走在各大赌场中，凭借着高超的技术赢了大量的钱。可是好景不长，这天高尼接到了平经常死亡的消息。高尼认为是老鬼杀死了平经常，于是他来到老鬼小弟的赌场，赢了不少钱。面对着眼前的老千高尼，小弟让他交出钱，并且为自己的赌场工作。高尼假意答应后，却设计杀死了老鬼的小弟。老鬼得知后很是生气，决定和高尼来场赌局。在赌局当天，高尼带着郑老板赴约，可是却连连输给老鬼。在最后一局中，老鬼突然询问平经常的近况，一旁的郑老板详细地说出了平经常死了。最后高尼赢下了赌局。赌局结束后，高尼质问郑老板为什么知道平经常的死因，平经常的尸体只有高尼见过，郑老板绝不会知道平经常少了胳膊。郑老板这下不得不承认是他杀死了平经常。高尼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放过了郑老板。拿着钱准备离开的高尼被老鬼的小弟缠上，两人在打斗中双双摔下了火车。最后警方逮捕了郑老板，并要他辨认高尼的尸体，而郑老板帮高尼瞒天过海。与此同时，身无分文的高尼开始了他新的生活。这部电影情节紧凑，毫不拖泥带水。虽然题材是一部关于赌博的故事，但其中暗含了不少道理，是一部可以观看的佳作。喜欢看高分电影的朋友们不容错过。好了，电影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